是一个特别听话的人、嗯、我觉得如果是个女孩你像我这么听话就可以了、嗯、但是如果觉得是个男孩的话皮点也可以，因为我觉得我想让他有点那种男子汉的气概，你知道吧，就不能像女孩那么秀气。我觉得就是男孩跟女孩的教育方式完全就不一样吧，嗯，可能就这个样子。然后刚开始知道特别开心，但是那会因为生病然后一直住院各种药的话当时特别担心嘛，嗯，然后而且中间还是一直生病，感冒了啥发烧了啥一直有，而且前几天还被骑电车给坐电车给撞了一下，一直都特别担心。然后一直到就是二号那天做 NT 的时候，然后那医生说宝宝现在都比较正常，比较健康，对对对，然后还看到那个照片之后，然后感觉就是一直特别开心，还挺欣慰的。原来因为我是家里面最小的，就是生活上基本上是那种半残废的人，不会自理的。然后，回到家都家人所有的事情都包办的那种。有了孩子之后，尤其孩子一两岁、越来越大的时候，越来越感觉到父母的不容易。现在我回家都很乐意的去帮父母做一些事情，尤其一开始备孕哈，我就买了那个备孕百科，然后到宝宝出生我又买了育儿百科。然后作为成为了一个妈妈之后，就是不自然你自己身上的这个责任感就比之前要重很多，而且你会发自内心的给自己内心里面说我要做好一个榜样。不管我老公结了婚还不会做饭，我几乎18岁以前没有下过厨房，因为女孩吧家里人都比较宠，而且我从小的话也比较叛逆，不是说像那乖乖女似的，我的性格就像男孩一样比较大大咧咧的。然后的话我嫁给我老公之前就没在家做过饭，哎，就平常刷刷碗干啥的。但是自从有了孩子，我会在网上学各种各样的吃的，然后就比如说上班的时候就不太说了，比如说周六周日我还在家的时候，我会给他做可乐鸡翅呀，然后红烧排骨呀，会尽量让我儿子吃得更好一点，因为他在幼儿园的话，幼儿园的饭也不是多好，营养更真的是就是说，可以说就是大部分精力啊，就是除了工作以外的，回家以后大部分精力基本上都在孩子身上。就是比方说像我老公哈，有时候他就想着，哎呀，这有孩子了，你该过二人世界得过二人世界嘛，然后想着出去玩玩了，出去看个电影啊，干嘛了？但是我就跟他想法不一样，他有时候他说，哎，咱去看个电影吧，我都问他啥片啊，他就说啥片儿。那就你我不是我想着适合你妞看吗？可能看东西比之前会更透彻吧，因为我觉得当时最明显的变化可能在这个变化是特别明显的，就会让你一下子可能就顿悟了。之前其实突然会发现之前怎么做事这么幼稚呢？对，就比方说就是在家平常的看电视吧，之前可能就是觉得哎呀自己喜欢看什么就看什么，但是自从有了孩子之后呢，都是以他为主的。就是看一些动画片啊，或者是感兴趣的一些。心里有过孩子之后，你更多了一份牵挂。然后因为他在家有这个小家伙在牵挂着你，你对他有责任，所以说不能像之前一样，就是你随意的去玩呀去走。下班之后你要想，哦，孩子还在家，要接他上幼儿园，放学了有没有人去接他，奶奶能不能去接他？能更自律了吧？以前觉得自己跟没长大一样，也是个小孩，就想干啥干啥。逛街逛得很晚呀，或者经常跟朋友聚餐什么的。但是有孩子之后，我以前的工作也是，就是单位里有聚餐，基本上都不参加的。就是晚回家一会儿，就感觉对不起孩子。就我觉得我最大的改变就是，我现在基本上不怎么赖床了。我以前呢，反正是我个人就觉得我这个人可以一天不吃饭，但是我不能一天不睡觉，就是特别的嗜睡这种的，经常睡不醒。以前就是睡觉的话，如果假期的话，我能睡到10点、11点，但现在基本上早上6点多都能醒，然后有时候孩比我醒的还早，5点多都醒了。就是说现在不是有了孩子嘛哈，然后不管是出去逛街，看到小孩的衣服，然后不是注重自己这一块了，很多的话就是无意中就是关注孩子的会比较多一些，啊，然后不管是从吃呀，还是从穿着这方面，都不会
过多的考虑自己了，都会把重心放到孩子身上。有了孩子以后呢，就是说首先是从我这个个人这个观念上哈、啊、就是感觉自己有了一份这个担当，然后就感觉自己就是做一些事情之前首先要想到因为现在孩子正是学东西的时候，等于说你的就是言行举止都会影响到他，他会跟着你去学习，所以说我现在就是说说话呀包括一些去做事情之前哈、啊、都会想一下，然后这件事情是到底好不好，会不会就是影响这个小孩，会不会给他带来就是负面的影响，这些我会就是考虑，然后身上的这个责任也都更重了，然后也许就是说想尽自己最大的努力，然后给孩子去创造一些更好的条件。就我就从怀孕这一块来说，就生活上一个改变，因为我是素食的，是不吃肉的，但是当时就是为了孩子就是说有可能有一些营养跟不上，然后就饮食上就要改变，因为我是肉鸡蛋奶都不吃的。然后的话，我的改变其实还是挺大的。我没结婚之前我也是一个比较爱美的人，然后经常就是给自己买个新衣服啊，然后就是烫个头发呀、啊、然后那个化个妆啊干啥的哈。然后后来有了孩子，因为我在家后来就不是一下子连生了两个嘛、嗯、然后带了5年的孩子哈、嗯、你都不知道我那5年是怎么过的。然后那个我送俺家老大，推着小车送俺家老大去幼儿园哈，然后人家有一个老太太问我，那是你孙子吗？哎呀我当时你不知道把我打击的呀，因为那个时候哈头发也不整嘛，然后就绑了就那小辫子，然后那个搓脸的都是用俺家孩儿的那孩儿面，然后那个衣服吧都是那种就是以前的那种老衣服哈，也不买新衣服。哎呀当时就是在家就待了5年之后又实在受不了了，哎呀真是受不了了，我都觉得我跟整个社会都脱钩了哈，我都觉得我真的是一个老人家了。然后后来就一定要上班，一定要上班。然后后来就上班了，上班了之后又慢慢就又改变成我原来的那种状态了。我知道，因为我特别想跟我孩睡，就是怎么着呢，你对你虽然对孩子你看着孩子特别操心特别累，哪怕比如你给孩子洗衣服也好，给孩子盖被子一晚上睡不好也好，对，但是就想去吃那个苦。对，就感觉孩子之后时间总感觉不够用。没孩子之前吧还能天天过二人世界，出去这玩去那玩，有了孩子，对，有了孩子之后都被孩子锁死了，然后在家天天在家陪他玩。像我们有孩子之前其实就是我的整个休息是不是特别的规律的啊，有了孩子，自从有了孩子之后，就是我老大出生到现在8年的时间吧，我基本上现在生物钟就非常稳定，就是孩子出生以后的生物钟基本上就变成了这个就是6:30到7点。就比如近期我们吃饺子，我吃的是最快的那一个，然后当我吃完，我孩子看到我吃完了就立马说，奶奶你给我妈妈一部分，再给我妈妈分些。他奶奶就开玩笑的说，我不给他分，你给他分。然后我孩子很随意而且很自然的一个举动，就是把一个饺子送到我嘴里，就是让我感觉特别暖心。他奶奶当时就说，哎呀这孩子呀真体贴。宝宝应该在前一段时间刚生病了哈，刚生病住院那段时间，然后我体会特别深，都说养儿方知父母恩嘛，这个确实可能我以前也辛苦哈，不管是因为小孩他一直在吃奶哈，我坚持母乳，然后刚断了嘛，刚断了，我们一直吃夜奶，一直没断，就最近才刚断了奶哈，不管是从身体上的辛苦呀，还是什么样子的话，这个都无所谓。但是宝宝生病了，你没法去替他，你知道吗？看着他特别难受那个样子的话，你就发自内心的去心疼他。然后有了孩子之后，感觉就是，对老公的依赖性没有那么强了，就是他在家不在家都无所谓了，因为已经有孩子在身边了，就是自己会又要工作，然后又要带孩子，会特别忙。然后当然了，孩子也就是说，就是给我们这个家庭带来了非常非常多的这个欢笑。但是我婆婆跟我说的一句话让我最感动的是，她说女儿早晚都会嫁出去，但婆媳之间永远是跟一辈子的，所以
我婆婆当时跟我说，我拿你当女儿看待，不知道你会不会拿我当妈看待。感触比较深吧，就是其实有一件事我记，其实也发生就是很长时间了嘛，但是我一直都记着呢。就是有一天晚上，就是因为我孩子一直和我在一块睡觉嘛，然后晚上我们俩在聊天的时候，就是因为那天是外边有风嘛，好像是，然后就是风吹的声音挺大的，然后我就问我孩子，问我儿子，我说你现在就是外面有风，你害怕不害怕？我说，他就说，因为我儿子叫洛洛嘛，他说我不害怕，我是勇敢的洛洛。然后他说我长大了，我是大宝宝了。然后我就说，那妈妈男孩吗？男孩。然后我说那妈妈害怕怎么办？然后我儿子就说了一句，他说没事的，有我在。然后就记得在他一岁两个月的3月的时候，有一个。就是有那一幕，我感觉也就非常好，因为让你哭笑不得。然后应该是我们家包饺子吧，包饺子之后，然后我婆婆刚把那个饺子馅给弄好放桌子上，然后还在那玩，然后她就那个时候其实她就是处于那种桌子上有什么东西她就给扔地下，她就把那个饺子馅给扔地下，弄了一地。然后我们从厨房出来之后看到这一幕，就想吵她嘛。然后这个时候人家就赶快跑到那个啥那个我洗手间，把拖把呀那个啥那个就是那个扫帚给拿出来，一开始扫地。就是有一次不是阿妞那个，反正我也记不太清了哈，就因为啥事，反正我有点生气，就吵了他两句，然后他就特别伤心，就是搂他爸爸嘛，然后就跟他爸爸说，他妈妈不爱我了，妈妈不爱我了。其实我当时我觉得，我作为一个大人站在我的角度来考虑的话，其实我没有觉得这件事对他是一种伤害哈。但是孩子的话，他心灵其实很脆弱，因为在孩子的眼里的话，就是父母，就是特别是妈妈的这个地位哈，妈妈和爸爸基本上就是他的天，特别是妈妈显得就是他的天，没有任何选择。就是然后我不是平常就是冬天嘛，冬天然后那个骑着电车下班回家，然后一进门啊，那天确实是天气不太好。然后那个就外面很冷，我一进门，我哇冻死了，也有点夸张的那个意思哈，给我妞逗我妞呢。然后那个有点夸张，我冻死了，外面太冷了。然后我妞过来就拉着我的手，她一摸我的手可凉了，然后妈妈我给你暖暖。然后之后接下来很多天她都是我一进门，她就拉过我的手，然后给我暖手。因为我们家那个燃气灶坏了，就是。不能正常打火，我就用那个打火机就去点。我记得有一天晚上我做饭，我就是点完之后呢，我砰就出来了哈，给我吓了一跳。正好当时我女儿在旁边站着，她就跟我说：“妈妈，你没烧着吧？”就是说，就这个事情其实挺小的，但是我突然间就是感觉挺温暖的吧，就是感觉孩子大了。感触就是有一个操心的妈，就有一个傻乎乎的儿子，这个可能是就是互补型吧。我操心太多了，天天提醒他干这个干那个，什么时候该干这个，什么时候该干那个，他就不操心了，他就问妈妈我早上起来穿什么呀，妈妈我该干什么了呀。我觉得这个其实也提醒了我以后也要少管一点。就是有一次就是我非常生气，我说子涵，你就是一直看电视，我们也不用上学了，明天也不用去，以后的话我们长大之后也不用上学了，到时候就跟着你的大伯母一起，我们去卖菜，我们就是挣辛苦钱。然后不知道是心灵触动还是怎么着，他听过这话之后他就哇的哭了，然后就非常的伤心，说妈妈妈妈我不看了，我们去睡觉，我以后不长大不要卖菜，我要去考北大。就是我们一起回老家坐那个坐大巴车回来，然后因为坐的时间太长了，那个腿在那蜷着，然后都有点麻了，有点疼。然后因为出来正好去坐地铁嘛，拿了一个小行李箱，虽然里边啥也没装，但是一个行李箱，我自己提着了。他看到我的腿一瘸一瘸的，然后是在那个下电梯的那个非常长的那个地铁口那个楼梯，然后他看见了，就然后说妈妈来让我提着吧，然后他就感触比较深，可能觉得大人对孩子的依赖比孩子对大人的依赖更强。就是特别是他上幼儿园，就觉得孩子适应能力挺强的，他刚开始头两天去可能会哭，但是就大概有一个星期吧，他就在班里就表现得很独立，就很适应了，当然会主动跟你说再见，但是我心里还是有点接受不了。然后昨天跟他开视频的话，我无意中就是早
嗓子比较痒嘛，现在不是天气比较干燥，就咳嗽了一下。然后我家宝宝都是说可紧张了，说啊你怎么了呀？你包点药呀，就是这样。所以我们基本上然后7:20左右都要出门。然后有一次就是说出门有点晚了，7:25哈。然后就是我不是想着赶快给他送过去，因为他每天都有一个小的愿望，就是得第一名嘛。然后就是路上，因为那时候的话就是说我们走的是伏牛路，然后基本上红绿灯那时候交警也不太多嘛，所以我很少看，就是说就是没有车的话就很自然的就过去了，也从来不看红绿灯，如果没有车的话很自然的都过去了。有一天我妞说，妈妈你怎么不看红绿灯，现在是红灯呀，你为什么要红灯的时候走呀？他说我们幼儿园都已经教过了，红灯停绿灯行，你得等到绿灯之后再去走。然后从那以后哈，我都感觉就是做什么事情要以身作则，不管是我家女儿每天早上我都穿完衣服跟我说的第一话就是先站我脸上亲一口，然后说一句话就是妈妈我喜欢你，妈妈我爱你。